这是什么顶级享受？在零下30度的冰天雪地，男人不仅徒手搭建出木屋别墅，还给配上了精致的洗手间，以及看起来非常气派的桑拿房，小日子过得简直是不要太爽。自从尼克上次在野外安了家，这一住就是1年多。由于一间房子住的有点挤吧，他打算在一旁再搭建个一室一厅，这样来了客人也好招待。为此开工的第一天就把好友叫来帮忙。只见他们先清理出一片空地，然后用线绳规划好大概的轮廓，就可以搬来水泥墩镇压在各个方位。底部不平整也没有关系，只需要用稀土进行找平，直到达成标准的尺度，这样就可以将木方拼接在一起，形成一个四四方方的底部框架，中间用木板做隔断将彼此连接，来增加框架的稳定性。交界处再用螺杆进行加固。尼克一连安排的10来根龙骨，这样注定了平台的面积不小。为了能让底部更加保暖，他还特意预定了这种保温板，将其切割好的放进夹层里，直到把所有的夹层通通铺满。不得不说，尼克干活十分严谨，每一个环节都要求完美无瑕。